来看宜兰县的东埔无停溪，最近有真侪互放生的台湾本土的斑鸠，因为溪水上冷哦，阁有的是卡伫石头旁内底，已经死真侪了，嘛影响到当地生态甲水质。县政府是表示讲，会先去现场来了解。东埔路坑溪石旁发现一只卡在无法度刷电灯的长尾溪，民众及时救援，避免死亡。我们在那个地方出入也很多年了，我们从来也没有在那个地方发现过这种乌龟。就那个阿伯在那边就开始从初一到初五就在那里一直捡，他据他口述，他说他在那个地方捡了大概两千多只乌龟。太冷了，它不适合啥生长。最近到东埔路坑溪发现大量技术被压坏骨，因为冻未了溪水管，或者是卡在石旁木头刷电灯死亡。尾随活力，暗过活动力不够，数量真多，有人牵扣2000多只，后果该烦恼会破坏生态个水质，未少人来救援协助将骨移除，找到适合所在安置。当然对河川的生态会有影响，真的哦，比如说会有一些比较小型的鱼类啊，就会变成乌龟的食物。但是重点是那个乌龟，那种乌龟在这边是没有办法活下去的。东北龟虽然不是外来种，但不适合在海拔较冷的水域生存。有人表示，这根本不是放生，是放死。目前看到这个斑龟，它是属于一般类的野生动物啦。那就算一般类的野生动物，其实我们还是禁止一些相关的一个捕捉、搬运及贩售。哦，那违者的话，我们就是以野生动物保育法的第17条，那来进行相关的一个裁罚。关键副标示：东北龟虽然不是保育类动物，但过叫野捕犯，凊彩放生，抓或者是被引罚6班到30班，会去现场了解情形，必要时阵会启动修养，恢复当地生态。记者综合报道。